大家可千万不要被大风沙的结局给骗了。很多人都说他后半段的剧情还有很多的对话都是对不上的，还有就是电影的原型是有彩蛋的，导演要是把这个彩蛋加上去，电影的口碑和热度一定比现在强100倍。但是导演不能这么做，那最后的彩蛋又是什么呢？还有李红的妹妹到底是怎么死的，在电影里并没有交代过，但是她一定是死了，因为夏然幻想开往天堂的客车上就有李红的妹妹。李红之前那么关心妹妹，导演不可能没有时间去交代她的死因，那么就只有一种可能了，就是已经拍出来剧情了，但是审核没有通过，因为画面太残暴太血腥了。还有就是他们关注的账本可不是只有饭店账本这么简单，一定是和大哥北山那笔钱有关系。那么多的钱又是怎么来的呢？这些在电影里交代的都不是很清楚，这些不是导演不想交代清楚，而是审核部门不让交代。电影能拍成这样就已经很好了。其实我认为把电影不能拍的剧情隐喻出来，那样就完美了。比如妹妹是被大卸八块了，那就设计一个人物要吃鸡，然后再有剁鸡的镜头。当然这只是我脑海里一刹那想出来的解决办法。想要设计这种隐喻，就要提前做好剧情铺垫，还要精心的去做布景，包括很多细节的对话、灯光都要去精心的设计。不过还不能隐喻的太明显。电影里其实也有这样的隐喻，被铁丝绑的人都被绑上了一只眼睛，这不就是在隐喻大家一切看到的剧情其实是被审核部门束缚着，遮挡住了一大部分。而且电影里还有很多的细节，比如夏然解决的第一个案子是3000块钱的财务纠纷，第二个是他花300块钱解决了丢羊的纠纷，大哥逼迫李红要3枪打死叛徒，3这个数字多次出现，只是巧合吗？大家想想，腹部中枪的人有放羊的、简宁，还有多杰，刚好是3个人，这又是不是我经常提到的电影的3段式出结论？可能还有很多人不知道3段式出结论是什么，就是同样的事件或者是事物在电影中第3次出现，就会得到一个不一样的结论。电影里其实还有很多的细节以及视听语言，等有机会我一定跟大家好好讲讲。对了，我说导演不敢给的彩蛋就是电影的原型人物，他第一次被捕以后，就在枪决的前几天他越狱了，他成为了我国第一个越狱成功的死刑犯。不过最终当然是法网恢恢，疏而不漏。